第3次实验，第5次实验，第1架飞机，第2次试射，第2架第2次试射，第2架第3架第2次试射，第3次试射。你要注意一下力道，好像有差。第4架飞机第1次试射，第2架飞机第1次试射，第2架试飞第1次。第3架第1次，我们要毁灭性，要做第2次。Go。去吧。可以往上丢丢看。第3次。好，飞 ，go go go。对啊。不用讲，他后面不会看。可以。202234。小易的问题吗？小易看不看？这个帮我剪小易。这没剪。1号、2号都有剪啊。1号、2号在这上面。1号、2号在上面啦。这边啊。在这上面啦。在这上面啦。笑死了。都有剪啊。所以男生说的是对，男生没剪。目前这是小易问题。好的。我们找不显著干嘛？我们要找显著因子。啊，这是哪一组？这是2号吗？我丢到3个2号。所以我要现在丢1号。那我丢1号喽。所以小一是我们显著因子。22、24、23。小一是显著因子，不管，找到。我们是不是要拍3个人的照片，然后去做那个分组的网页？不行，你要偷偷调一下描述。2调。不行啊，因为它到最后它都整个就直接掉下来。为什么最后都？第1次就是可以稳，然后到第3次就已经。你看看中。抓屁股不是吗？你抓前中间看看。那边有做记号吗？这没有做记号。没有做记号就是中间啊。没有做记号，没有啊。哎呦33呢，都是抓屁股嘞。所以那个第3架是那个比较会赢的，就是他们3架。可是正好我一直觉得有一股风。有风哦。我一直觉得我背后有一股风。可是我们已经在室内了，无风无雨。已经是尽量，就楼梯那种风嘛。我们已经没有办法再走到。全变。我们的冠军赛。你的那个升降板要记得把它调一下。要把它调的。目前最高是33。我们怎么这次还这么烂？我想问。可是我们都已经窃取到人家7、8秒是有风，好不好？对啊。我们有风也很强，好不好？有人吗？
有了啊。就是4之1，就是我折一开始第一架。很认真折。嗯。好累。Go。Go。83的也是飞。我在第5架，对。因为我们翅膀大。嗯。是很好那一架。也还好啊，跟其他一样。要携带吗？不用。嘿，谁说的？真的。等下你就可以知道，你要先看到那个本子才知道数据。好像重心有差，还少一个。对啊。Go。会了，可是。这架会回来的。可以不要一组小翼吗？我想要别的因子，我们剩下最后一个因子而已。